你是不是常常觉得喉咙卡卡的，有一口痰不上不下，甚至讲话没多久声音就无力沙哑，或者是喉咙很痒，一直干咳？很多人都以为是长期的感冒或是过敏，但其实是咽喉逆流造成的症状。大家好，我是诚心耳鼻喉科的黄鼎杰医师，今天要和大家聊聊咽喉逆流。为什么它会让你的咽喉不舒服，甚至常常卡卡的咳嗽、声音沙哑？一般人比较熟悉胃食道逆流，人类演化成直立人之后，食道括约肌就比较退化。当胃酸往上跑到食道，会引起灼热感，这就是典型的胃食道逆流症状。但咽喉逆流更往上一点，胃液里面的胃酸跟消化酵素直接冲到咽喉、声带、气管，严重一点甚至会到鼻窦跟中耳，造成进一步的鼻窦炎跟中耳炎。因为咽喉的黏膜不像胃一样有保护层，而且胃液也不只有胃酸，所以只要胃食道感受不到的微量逆流到喉咙，就有可能引起很大的不舒服。咽喉逆流最常见的几个症状是这样：第一个就是喉咙有异物感，病人常常形容好像有一口痰卡在那里，咳不出来也吞不下去，甚至觉得好像有一颗球卡在喉咙，这就是我们说的喉球症。第二个，喉咙容易发痒，常常出现慢性的干咳，有些人甚至会因此而诱发气喘。第三个，声音反复沙哑，讲话一下子就会觉得没力，特别是老师、业务这类常用声音的人，症状会更明显。另外，还有一些人会觉得鼻涕倒流卡在喉咙，或者是喉咙反复的发炎疼痛，拖很久都不会好。这些症状常常会被误以为是感冒或是过敏，结果很多人吃了药却发现完全没有改善。我在门诊的时候，几乎天天都会遇到病人表示喉咙卡卡的，有痰，好几个礼拜，吃了好多的感冒药都没有好。起床之后，喉咙还会偶尔反复的疼痛。这种状况，我们听了就觉得有可能是咽喉逆流。喉反射镜照一下就会看到喉头水肿起来。有时候读了云端药力后，会发现可能以为是感冒的关系，用了一些消炎止痛药，甚至类固醇，却反而让胃酸变得更多，让症状不但没有缓解，还加重。这种状况其实只需要给一些胃酸跟促进肠胃蠕动的药，配合良好的饮食控制，1周后，大部分的病人都会觉得有明显的改善。咽喉逆流本质与胃食道逆流是同一件事情，想要改善咽喉逆流，可以从生活做起。饮食上，至少在发作的时候避免咖啡、茶、酒、巧克力、酸辣食物。睡前2-3小时不要进食，睡觉时垫高枕头，左侧卧。体重控制也很重要，如果症状持续，就需要药物治疗或是安排内视镜检查。咽喉逆流真的不是小问题，长期下来不只会让声音受影响，还会增加咽喉反复发炎的风险。如果你也有这些症状，建议不要拖，尽早来做检查，找到真正的原因。喜欢这类实用的健康资讯，也别忘了帮我们按赞、分享、订阅诚心耳鼻喉科诊所频道，让更多人一起守护咽喉健康。喜欢这类实用的健康资讯，也别忘again。鬼啊！